天下无诸子中，唯有子建配得上做崔公的女婿。天底下哪有做父亲的，要让自己的儿子同时操戈啊？孤的儿子是要平天下的，不仅要争，而且要争得光芒万丈，乱世需要大破大立。臣愿以性命助公子实现宏图伟业。 肝脑涂地在所不辞。草民惶恐，担不起先生这个称谓。我要的，仅仅是一个世子的位子吗？让人嫁给我，受委屈了。公子娶我，才是觉得委屈的人吧？今日在场之人，皆是你受的人心。你长大了，可以跟你爹抗衡了。军师联盟。